哎呀，老头子，快点，快点！你呀，把你那鞋蹭得干干净净的，咱俩收拾利整的。一会儿啊，咱全家都上饭店吃饭去。不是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一到晚上都饿这样了，你也不张罗做饭，就老说有人请客，谁请客啊？你还不知道呢？谁呀？二姑爷钱顺风。钱顺风请客啊？对呀。我先吃个饼吧。啊、不是，你这老爸。人家顺风请客，你吃啥饼啊？我也垫吧一口吧。不是大米，你爷俩怎么别吃了？吃，你看干啥呀？你这是，人家钱顺风说请客了，人家肯定请，怎么对人家顺风一点信心都没有呢？就是，真是的，你吃啥饼啊？我先垫一口。大姑爷，把饼给我放着，咋回事啊？啊？人家钱顺风说请咱们吃饭，你们都吃上了，吃饱了到那还吃啥？还吃啥？我告诉你，钱顺风第一次说请我吃饭的时候，我还是小伙呢。我等吃他那顿饭，我得瘦成虾爬子。行行行行，不管咋说，谁也不许吃。老爷，这回肯定是真的。昨天二姨夫老认真的跟我说，赶明儿请我们吃饭了。